看姐说长安哥，大家好，我是安哥，这里是安小言说电影。近期安哥有点私事要处理一下，这几天将由安哥朋友王帝代班，希望大家喜欢。今天给大家讲一部兄弟二人捡废品为生，机遇巧合成为黑道老大，却站在对立面的电影《江南1970》。70年代初期，韩国的江南还被称为永东，也是当时韩国的主要发展城市。白永泰与金钟大自小生活在这里，二人捡垃圾为生，时不时也干些收保护费的小勾当。至于住的地方，是一间破烂简陋的房子，大冷天的只能用灯泡来取暖。白永泰抱怨着房子太破，却也渐渐睡去。次日，两人被拆迁的机械吵醒，他们试图反抗，却被打晕带走。这里的地盘被三个帮派瓜分，分别是张德在管理的华侨帮、杨基泽为首的天安帮以及南顺哲手下的长安帮。三人此时被徐议员召集在一起，目的是破坏全党大会的进行。徐议员给出的好处是永东的商铺营业权由三个帮派平分。长安帮的二把手老姜认为参与政界的事儿无疑是在玩火自焚，但渴求势力的南顺哲不以为然，带走白永泰兄弟二人的便是长安帮。老姜回到长安帮召集人手，即便把周边的小混混召集也不过40来人。于是白永泰与金钟大被临时招安，坐在车上，白永泰一口气喝下了发放的牛奶。他们的任务是破坏党会现场，到达后混混冲进会场便开始破坏。白永泰的肚子在这时疼了起来，扔下金钟大跑去了厕所。身手矫健的金钟大被老姜看在眼里，厕所内也被战斗波及，白永泰被打晕。外面很快响起警车的声音，金钟大跑到厕所却没有找到白永泰，兄弟二人就此分离。此次事件带来的影响非常大，媒体大肆炒作，徐议员被迫辞职承担责任，孤身一人的金钟大回到了长安帮地盘，老姜看中他的身手便收留了他。晚上，老姜带领金钟大回到家中，热腾腾的饭菜，温暖的床铺，这是他23年来从未享受过的东西。他与白永泰儿时在孤儿院便相依为命，夜里想着哥哥的去向，金钟大无法入睡，刚好听到了外面的响动，老姜被两个杀手袭击，金钟大没有犹豫，便冲进雨中保护老姜。两名杀手眼见身手不敌金钟大，果断撤退，老姜得救了，船帮的老大南顺哲却死了。金社长来到葬礼上悼念，却丝毫未提为南顺哲报仇之事，手下此时也是走的走，散的散，老姜索性遣散了所有帮派人员。3年后，白永泰出现在了杨基泽手下，成为了他的得力干将，而金钟大则是在老姜以前的手下做事，帮助其管理一个舞厅。这天，一位舞厅常客找到金钟大，他的妻子出轨，将他的地契给了小白脸，那里是大叔的祖地，他拜托金钟大无论如何也要将其要回。随后舞厅管理者找到了金钟大，舞厅由于经营不善被收回，金钟大失业了。当然，这之前承诺的事还要去做。金钟大与手下找到了小白脸，却得知小白脸已经把地契卖了，买家是闵女士。老姜遣散手下后，带着金钟大与自己的女儿在首尔开了一家洗衣店维持生计，但洗衣店的生意不景气，欠下了一大笔债，这也是金钟大瞒着老姜重操旧业的原因。当晚，老姜以前的手下以债主的名义上门，毫不顾忌老姜以前的身份，只告诉他再不还钱就烧了洗衣店的衣服。白永泰的老大杨基泽也遇到了麻烦，徐前议员要收回他手里一个饭店的营业权，但此时的杨基泽有了新的靠山，一位姓朴的在任议员，管理饭店的人正是白永泰。杨基泽又将一处地盘交给了他打理，这十足的信任引起了其他手下不满，手下妄图私下向白永泰索要地盘，但白永泰也不是吃素的，果断拒绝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白永泰与杨基泽的妻子有染，这也是他有底气的一大因素。即将失去经济来源的金钟大约到了闵女士，他向闵女士提出借款50万来还债，闵女士提出了她的条件，她在收购永东的地皮，金钟大的任务就是帮她造势压低土地价格。淳朴的农民对土地价格并不了解，制造一点舆论便让他们乱了手脚，低价收购到的土地再由闵女士他们内部相互买卖，低价买入高价卖出，金钟大也由此赚了不少好处费。但凡事都有风险，闵女士盯上的下一块土地是张德在的地盘，手下们劝金钟大不要与张德在作对，但金钟大还是决定照计划行事。晚上，金钟大回到洗衣店，
却看到了洗衣店里的衣服正被混混们扔进火堆。秦中大当即抱起，迅速干翻了几名混混，随后把钱扔在了债主的脸上，告诉他剩下的钱很快会还清，如果再来找麻烦就要了他的小命。随后向老姜坦白了自己在做的事儿，老姜宁可没钱也希望金中大活出个人样。夜里金中大带人来到了张德在的地盘，撬开仓库找到了地契。正待离开时，张德在的手下进到仓库，金中大躲在一旁，透过缝隙发现为首那人就是当日袭击老姜的杀手之一，而他们这次带来施暴的人正是他失散已久的哥哥白永泰。混混们挖坑要活埋白永泰时，金中大从后面偷袭了他们，救出了白永泰。给白永泰包扎好伤口后，提起了分离那日之事。白永泰称自己搭错了巴士，醒来时已经在杨基泽的地盘了，于是便将计就计，成为了杨基泽的手下。金中大拿到了地契，林女士很高兴地给他报仇，不过这次他不要钱了，他想要一块地。林女士认为有些吃亏，不过很快就被金中大的一个吻搞定。回到住处，金中大提起看见杀手的事儿，他推测南顺哲也是张德在所杀，目的是为了少一个人来分商铺管理权。老姜一开始就知道这件事，他不赞成金中大报仇的想法，并以断绝关系相威胁。金中大现在根本听不进去，与闵女士一番云雨之后，打探起了张德在的事儿。此时张德在正被财政部长调查，作为徐议员的手下，他手里肯定掌握了不少徐议员的把柄。此时最着急的那个人正是徐议员，金中大请求闵女士将他引荐给徐议员。另一边，白永泰正与杨基泽夫人私会，很不巧二人的会面被他的死对头碰见了，死对头自然不会放过这么好的机会，以此来威胁白永泰平分管理，然后他就被白永泰一刀捅死了，找来金中大与之一起处理了尸体。提及以后的事儿，白永泰一头雾水。金中大提出与他一起寻求徐议员庇护，白永泰看着他没有回话。次日夜里，兄弟二人就来到了张德在地盘，干净利落地解决掉他的手下，在浴室内用刀捅死了张德在。这份见面礼让徐议员很满意，金中大顺理成章地接手了张德在的伐桥帮。意气风发的金中大却不敢对老姜有所造次，老姜的女儿嫁为人妻，而自己的哥哥白永泰却拒绝了投靠他。白永泰不想当二把手，他想要干掉杨基泽，自己当老大。但金中大的初衷是为了拥有自己的土地，而不是在江湖上呼风唤雨，道不同不相为谋，兄弟二人之间出现了新缝隙。金中大收购的土地越来越多，业务技能也越来越熟练。白永泰在提及金中大时，他的小弟提出可以利用金中大除掉杨基泽，做法很简单，只需要给他一些朴议员的开发讯息，金中大自己就会上钩的。彼时杨基泽作为朴议员的手下，自然会与金中大对上。果不其然，在金中大以特殊手段弄到这块宝地后，当晚便被杨基泽的手下打晕带回了天安帮。杨基泽亲自对他进行了审讯，并派白永泰找上了老姜要地契。次日，白永泰在老姜来之前给了金中大一碗面，面里藏着一个刀片。老姜来到天安帮后要求带出金中大，笼子打开后挣脱束缚的金中大立刻反击，听到枪声后的老姜也当即发难，两方人打作一团。老姜成功救出了金中大，给他找了一个安全的地方疗养，却不曾想刑警随后便抓捕了老姜等人。老姜给金中大顶了杀张德在的罪，老姜的女儿也受到了家暴，她的丈夫将其赶出家门让她去弄钱。金中大看着满脸伤痕的妹妹愤怒不已，但他还是给了妹夫一笔钱，警告他别再对自己的妹妹动手。金中大故技重施，用了一些手段得到了一块徐议员想要的土地，以此作为让徐议员救出老姜的筹码，但这块地早就被杨基泽盯上。金中大这一手自然更加得罪了天安帮，老姜成功被徐议员从监狱中解救出来，但他出狱后的第一件事就是解散帮派，他要带着金中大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之后老姜孤身一人找到了杨基泽，跪在地上请求他放过金中大。杨基泽看在死去的南顺哲的情分上答应了老姜，但老姜回家后白永泰已经在这里等他，老姜对这个金中大的哥哥丝毫没有防备，随后便死在了白永泰的手上。老姜的葬礼上，金中大悲痛欲绝，而杨基泽乘胜追击，直接派人来到了墓地，要将金中大他们赶尽杀绝。双方在雨中展开了决斗，战斗焦灼之际，突然又冲出一队人马，白永泰带人前来支援，却将目标放在了杨基泽这边，
杨基泽派出的得力干将一一身死，至此白永泰终于站上了老大的位置。另一边，金钟大在铲除杨基泽旧部时，得知了杀害老姜的人是白永泰，他从老姜的遗物中找到了户口本，子女栏上老姜添上了金钟大的名字，并将他的姓氏改为姜。一方是自幼相依为命的哥哥，一方是视自己如己出的老姜。金钟大痛苦不已，无法抉择。数日后，白永泰在电影院与杨基泽见面，还给准备跑路的杨基泽一笔钱，却不曾想杨基泽收到钱后就掏出枪对准白永泰，螳螂捕蝉黄雀在后，金钟大及时出现，兄弟二人合力解决掉了杨基泽，但金钟大随即又将枪口对准了白永泰，他的小弟被金钟大的手下堵在厕所干掉，金钟大开枪打伤白永泰的一条胳膊，最终却无法痛下杀手，在白永泰一声声乞求中放过了他。金钟大厌倦了这种尔虞我诈的日子，坐上了离开这里的火车，但已经陷入政客之间的战争中，想要脱身哪有那么简单。金钟大被人开枪偷袭，掉下了火车，另一边的白永泰也死在了自己的车内。漆黑的隧道中，身负重伤的金钟大奋力爬向出口，最终却还是倒在了血泊之中。徐议员此刻则正为自己重回议员位置庆祝，兄弟二人全部沦为了政客手下的炮灰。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江南1970是一部非常值得一看的电影，整部电影其实是在告诉我们一个绝望的故事，明明处处是机遇，处处是希望，它催生着我们的欲望，和金钱、权力、肉体交缠着，促使着我们使用暴力去争夺，不惜杀人，不惜兄弟相残，而最后我们的结局无非是狡兔死，走狗烹，一个都没有剩下。所以我们既是这个时代的弄潮，也是弃儿，时代被我们创造，被别人写就。好了，今天的解说就到这里吧，想看更多好看的电影可以关注安小言说电影，我们下期再见。